我算是第一个边唱边拿手机出来的艺人嘛。但是为什么？因为你知道，像演唱会呢，其实都是非常非常真实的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对我来说，每一次能在不管是哪里办演唱会，对我来说都是非常非常的兴奋。那当然，台北的话，你知道，我爸妈住这，对不对？我家人、我的朋友、我的亲戚都住这里，所以当然是非常非常的开心。那当然，除了台北之外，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们都有来，有来自上海、南京、北京，有来自日本，我刚看到德国在那边，对不对？内蒙，对，非常谢谢每一位来参加我们创始者演唱会的朋友们，因为其实为什么叫创始者？创始者是使命的使，我觉得每个人与生俱来生下来都是有一个使命在。当你不断的努力去付出的时候，你不断的去希望可以达到你自己目标的时候，当你真的做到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回头跟你第一天一样，做一样的事情，一样的不断去进步。所以像我就是不断的会摧毁我自己，告诉我自己不够好，不够好。也因为我一直告诉我不够好，我才可以认识到所有人的支持你。谢谢。所以今天这个夜晚，我希望这个演唱会是带给大家正能量，这是我非常非常期盼的。那当然我要谢谢来看我演唱会的朋友们，有我们的这个，看一下我们这边给他们的灯光嘉宾那边好不好？有罗志祥，有林志玲大哥，有季家松 ，Iris 小甜甜，还有建恒哥。他们全部都是来支持我，非常谢谢他们将最大的尖叫声吧。如果我没有找你的名字的话，不好意思，我等下过来赔罪，好不好？还有李玉芬，李玉芬，凯乐也在 ，CTO 也在 ，Gentleman 也在，给他们最大的尖叫声，好不好？当然，还有比他们更重要的人物了哈，我爸跟我妈。好的，那非常非常感谢他们，因为你知道小巨蛋要定很久，你知道，现在终于定到，对我来说是一个可以好好的释放自己的时候，可以释放我所有音乐上的一些能量，音乐上的一些想法。那当然，我希望我做的音乐呢，可以让你们全部动起来。接下来这首歌曲就是需要你们的时候。这首歌由女主唱。我不知道你知道他是谁，但是我今天要郑重的欢迎杨丞琳。抱一下，不要骗你们啊！每一场都骗你们，抱一下。曾经的时候，没想过会有这一天。没法安心入眠，被穿越的偏僻报片和上天就没线，连呼吸都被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，还是换你出色？我不是故意，声音那么明显，难道我不是比你2分贝高了一点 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限理解，一起唱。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凉。Oh baby baby， that's okay。喜欢以为这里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起床后打个招呼 ，Hello， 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说是好人还是让人闹？我在他们睡觉，别说真爱不会计较，爱这种行动真的很奇妙。别叫我安心，只要有我在你身边，就算咕噜咕噜、嘀嘀咕咕，想着你就爱的照顾。我是有点内疚，这个时候放在睡前也是没救。天花板不知听了多久，不想不管你夜的美丽的梦。想你抱着我，想你陪着我。那不是我，我的声音好像照亮了我。That's okay， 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冷。Oh baby baby，That's okay， 喜欢你。
起来，我的音乐变错了，手不要动起来了。所有的男性朋友们，我们的男朋友们，男性女生朋友们，准备，a one, a two, a one, two, three, let's go. Come on,大脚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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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床后大脚步，大脚步，大脚步，看到我。
跟面前的裙子不在。